我们洗涤密封圈安装上以后，这个黄怎么上？有个很简单的方法，我们把这个圈呢，首先按位置上去，上去以后，我们把这个黄无所谓啊，放到哪儿都可以。我们可以任意找个毛巾或者手套都可以。我们手上要一定用劲儿啊，然后把这侧给安装上，然后用手使劲儿按着这个劲儿往下来，使劲儿啊，劲儿小了不行，然后就上去了。